我超级超级的感恩琼瑶阿姨能写出这么好的故事，然后也感恩所有的这个主创人员、演职人员能有对这个作品这么好的一个诠释，才给了我们这么样一个绝妙的机会，在20年之后还有这个机会去讨论这部剧，而且这部剧一点都没有因为时代的变迁而变得廉价，变得这个不再适用。我觉得反而是很值得我们所有的年轻人在恋爱关系里或者在婚姻关系里去学习的。情深深雨蒙蒙，多少楼台烟雨中，记得当初你侬我侬，车如流水马如龙，尽管狂风平地起，美人如玉剑如虹。啊，情深深雨蒙蒙，世界只在你眼中，相逢不晚为何匆匆，山山水水几万重，一曲高歌千行泪，尽在回肠荡气中。啊，情深深雨蒙蒙，天亦无尽地无穷，高楼望断情有独钟，盼过春夏和秋冬，盼来盼去盼不尽，天涯何处是归鸿。这里面两个演员这个完美的诠释了什么叫尴尬而不失礼貌的微笑。其实这个距离已经过了这个安全距离了，其实有一点点的小的这个调情的意味在。好想好想和你在一起，和你一起数天上的星星，收集春天的细雨。好想好想和你在一起，听你诉说不老的故事，细数你眼中的情意。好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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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和你在一起，踏遍万水千山，走遍海角天涯，让每一个日子都串联成我们最美丽最美丽的回忆。然后呢，就是随着这个离别的车站的背景音乐，我们就一直在看这个依萍，就一直等不到舒缓，等不到舒缓。其实这个我看网上也有人吐槽过，觉得这个后面这段情节好像有点没必要，就为什么加一个战争，然后再加一个舒缓受伤的这个状态。其实这印证了我之前说的一点，就是在他们这个依萍跳桥事件之后，他们完全的理解了对方，完全的信任了对方，就是这种恋爱关系已经是达到了一个很理想的很完美的一个状态。我说过了，没有什么困难，没有什么矛盾能再让他们分开了，但是有一种可能性，那就是生死之别。当你紧紧握着我的手，再三说这珍重珍重，当你深深看着我的眼，再三说这别送别送，当你走像离别的车站，我终于不停地呼唤呼唤，眼看你的车子越走越远，我的心已变凌乱凌乱。千言万语也来不及说，我的泪早已泛滥泛滥，从此我迷上了那个车站，多少次在那儿痴痴地看，离别的一幕总会重演，
你几乎把生儿回转回转，何时列车能够把你带回，我在这儿痴痴的盼，你身在何方我不管不管，请为我保重千万千万。